OK， 欢迎收看中原小玩家的旅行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到了这个泉州啊，泉州这个叫巡浦村的地方，这里最近比较出名啊，因为这里的簪花很好看，所以在泉州这个地方还是比较出名的，一直在网上很火。我们今天来带大家逛一逛。我们从这个大路进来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啊，这旁边全都是这种簪花店啊，看这种。他们会租衣服，然后给你这个簪花盘头，也很便宜啊，只需要40块钱。然后你簪完花之后呢，穿好衣服呢，就可以去这里边呢，有几个地点呢，什么都可以拍照啊。今天带大家逛一逛这个巡浦村，刚进来就第一站就是这个什么簪花围，然后还可以拍照的。他们这里很多的这种簪花都是可以停车的，免费停车。刚才看好多的就是女生会来这里做这个头饰啊，做簪花头饰，好像这个男生也是可以的。前段时间很火，各大网红什么的都来这里体验这个簪花。这里有一个巡浦，今生簪花来世漂亮。我拍一张这个照片啊。现在好像很多地方都开始做这个簪花了，包括我看我朋友前几天去那个洛阳什么的，他们也都有簪花，但是这里是最正宗的簪花了，泉州。是改这个什么的，改那个喇叭啊，电瓶车喇叭。刚进来这一片全都是，我天哪！来看一眼，哇，好漂亮，真的很好看，这么大一个店。他们这头上戴的真花还是假花呀？看一眼，好像是真花呗。这里可以拍照啊。假花嘛，啊，假花，我以为真花呢。不是很贵啊，40块钱，挺划算的。因为40块钱应该是不带服装的啊。花开富贵。欢迎新进来的朋友啊，新进直播间的朋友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点一下关注啊。哇，全都是簪花店，哇，这么多。他们好像还有摄影跟拍的。头盘头戴花免费停车。我们现在是才刚进到这个村的这个村头啊，还没往里走啊，啊，堵车了，好多是直接来到泉州就直接奔这里来的。这个地方还好，泉州这个地方呢其实挺大的，但是这个村好像这就在这个市离市区不远啊，不像很多地方那种离市区很远的村落就去很麻烦，这边直接打车过来就行了。他们，我看一看他们这个，就是盘完头、摘完花之后呢，都会往哪儿走去拍照啊？巡浦女8号，泉州这里是你一生至少要去一次的旅程。泉州这个地方的这种传统文化还是比较多的。他们的这个氛围还是比较好的，市区里边有什么那些庙宇啊，都挺火的，像什么
关圣庙呀，然后还有什么那个什么清真寺啊，这些都挺火的。哇，这好像也是这个，就是这个玄武村的这个特色啊，就是这种墙，这种什么墙啊，那种，这好像是那个什么，那个生蚝的壳子啊，全是这种，好大呀。应该是往这边走吧，我们顺着这边走啊。沾花儿，赵丽颖也在这里沾过花呀，好多明星都来过这里。他们沾完花都往哪儿拍照了？我看到网上说的有几个地方，这就是这个村儿啊。我们到处都是挂着赵丽颖的这个照片啊，赵丽颖是在哪一家站的不知道。哇，这里拆迁了。泉州市区里面，昨天我去逛了逛那个市区里边那几个地方，好几个寺呀什么的，然后还有那个泉州古城也挺值得逛的，就是那种很安静啊，很适合在那里待一待，走一走，逛一逛，包括那个什么西街呀，还有这个鼓楼啊，什么西塔东塔，这些有很多特色小店，但我昨天是没有拍视频。今天我们逛一逛这里，回去之后去一趟那个民俗博物馆，非遗博物馆之后，然后就撤了。泉州这个地方啊，可以玩两天一夜。往前走应该是有他们拍照的地方吧？你看这里老奶奶都戴着这种头花。这簪花确实很好看，再加上这种衣服，这里感觉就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村庄，好像是这里叫寻浦村，然后他们会有这种车子，不知道是拉到哪里去了，应该是拉到那边有拍照的地方还是哪里啊，但从现在目前感觉从进村走到这里的话，就是很普通的一个村子，就是这里的簪花比较有名，好像是他们那个簪花要在哪个地方拍到什么，他们的祠堂还是什么地方。好，簪花加服饰40块一位，普通妆容50，精致妆容70，跟拍摄影199，还可以啊，不贵，200块钱。200块钱有头饰，有衣服，还有跟拍，才200。这边的阿姨们都是头上也戴着的簪花，只不过是简易版的。刚才我坐车过来的时候，坐公交车上面就有两个，他们也是戴着这个花，但是很简易版的。来这里体验的都是这种比较多的、比较盛装的这种。他们戴在头上重不重啊？啊，还挺远的，还没到。这边还有吃的，有玩的，有吃的，挺好。这个是谁来的？这个叫什么名字来着？好火呀，他们都来这里。咖啡店，咖啡店，今生带花来世漂亮。啊，在这里拍照很好看。这以前老日历做的感觉。
这边的小店儿都还挺有特色的啊，这家店也很好看。应该快要到海边了吧？这边离海边没有多远。泉州是一座文化气息比较浓厚的地方，一座城市，大家可以来体验体验。啊，应该到这里了吧？这里好多车呀。公寓出租，走哦！堵车了哦！哇，这里巡捕的牌子在这里，这里才算进来是吗？我们刚才走的都是外围，是吗？堵车了。巡捕的牌子在这里。这里应该是他们主要区域，我们刚才一直走的都是外围啊。这边人就多起来了，刚才那边我说人怎么那么少呢？顺着这里往前走啊，正式的进入他们这个巡捕村了。非物质文化遗产簪花，这两边有很多小吃店，逛累了可以在这吃饭。中午来到这里边也可以簪花，在外面也可以簪啊，外面都是40块钱一套，这里边等会儿看看有没有什么价格。这里边人更多，这里边也是40。摄影、化妆、簪花为服饰，一价全包299。外面是199，这里是299。好多呀，这里人好多呀，比刚才人多多了。这里还有菜市场。簪花发源地啊，生蚝，这里全都是生蚝。这里边很多都是这种簪花跟摄影一体的店，全都是这种一体的店。这里边好像商业化就比较严重一些，没有外边那些就只做簪花的那个，应该是他们的比较原始的。这里边的话就是一家挨着一家，这么多。这是什么？医生，你这里是你乖乖，请过来，过来吧，你不放电话。
这好像赶大集一样啊，来赶集了啊！看男生带的这种感觉，过。男生也可以带。蚵仔煎。前面好像可以看到海了。啊，都在往这里边走，为什么？都在往这里走啊，我们来看一看。这里边有什么？哦，这里边要比外边好看耶。好多人拍照的。簪花发源地。都在往这里边走，哇，这人更多啊！这是那个什么墙啊？这是那个什么贝壳墙？错过了，感觉好多机会错过了。哎，好，多歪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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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哎，上，上面看呀，不要动，没有上面吗？现在可以。啊，这是人家的房子吧？贝壳墙。这应该是生蚝的壳吧，还是生蚝壳哎。啊，大家都是在这里边拍照的，我说这里边怎么这么多人。欢迎。矫情啊，妈这起不来的嘛。哎，好，全部都摘下去，来这样歪点走。好多人呢、啊，这里。我们啊，这种老屋子。大楼是不是不开了？太猛了，这里，这里跟像生产的流水线一样，簪花流水线。这个妆化的好，有的妆化的很一般。好多小道啊，这里边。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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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瓶子下面捞一下，瓶子下面捞一下，城市簪花。哇，拍照流水线，这里的什么，这里的原住民都已经习惯了，摄影师还挺多的。这里我少拍两个，有几张好。应该买个什么富士相机在这里拍照，应该会很受欢迎。人家家都是这种贝壳墙。哇，你套一下，我还感觉套完了没有？我那半天还在那里，我也想把衣服脱了。你可以，你笑吧，你不要这样。哇，这到了一个大地方了。拍照聚集地啊。啊。我。这么多人。人满为患呀，这里顺济宫啊，我在网上看的好像就是都在这里拍照啊。簪花流水线，拍完一个就上，再上一个。但是这个宫殿还挺牛的，CCD 还10元一张。这叫巡捕顺济宫。还有这里边拍的，我看一看，好像这个福建这边的寺庙庙宇什么的，对于拍照这件事情感觉好像宽容度很高。哎，海神。这边的建筑真的是很宏伟，很牛。OK， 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。
这里好像就这一个地方是人比较多的，其他地方好像就没有那么多人了，都是在那些小胡同里边。这就是我们今天那个巡捕村啊，如果你来泉州这边的话，可以来这里摘个花什么的，拍拍照，拍出来照片很好看。我们今天就下播了啊，下播了。